的胃大概是他本来的胃的五倍大。啊？为什么？他说他得了一种症叫做急性胃扩张。哦。那原因是什么？本来我们如果吃很快，反正我们胃上面有一个喷门，下面有一个幽门，照道理他胃往下走，对不对？对。他因为他吃的实在太快了，所以一下食物上去呢，就造成他的一个胃底的折叠，就是把等于你水管把下面折到了，他就下不去。所以它上面一直累积，一直累积，越来越大，可是它下面那个是折到完全下不去。天哪！后来他们最后没有办法，是用空的把它抽出来。哎呀，这要吃多快啊！吃超快，而且医生说后来他光是抽出来的东西大概就抽了三大瓶的。为什么要这样？对，他就不理解，说你们到底吃多少？他说没有，反正吃到饱，那也不管东西有没有，手一直拿，一直拿，一直拿，他就一直吃，就是吃到这种情况。他说，哎，这个。你想看整个胃，要不是他自己有警觉，后来整个我看胃炸掉都有可能，因为他说整个是跌下去，像胃炸掉，对，好可怕。那我如果这样讲啊，还真的要提醒大家，真的。那如果我真的是老天，我要冲下去的时候，有时候你看，像那个知觉，等到回应回到我们知道说，哎呦，好像太饱了，其实已经过了，对，没错。有没有什么症状是我们要赶快踩刹车？如果说你真的吃太快的话，我们到以前呢，老人家叫你不要吃那么快，因为会。gay 龟底下，就会塞在哪里？就是那个食道跟胃的交界的地方。当你那个食物的肉团太大，就会卡在这个地方。然后甚至有时候还在外面要后面帮你稍微拍一下，不然真的有可能就梗住在那个地方。我自己就是曾经有这种情形，因为那时候小朋友刚出生，我又喂母乳，所以整天要抱着，那一放又哭，所以我吃饭很快，我在一个便当我三分钟吃完。对。然后那时候所以根本都没有什么咬，然后我就有一次就是吃了一块肉，然后太大块，我这样吞。就吞就卡在喉咙这边吞不下去，然后卡的又快要不能呼吸，我想说喝水，就喝水又冲不下去，然后就一直硬拍硬拍，然后它慢慢慢慢从这边这样滑滑滑滑到这边都很痛，因为那个肉很大块，我这边一直痛痛痛到它下到胃部我还有感觉。对，我那一次吓到以后就不敢这种吃太快。可是像刚刚那样子疼痛是忙喝水 OK 吗？其实马上。喝水是如果有那一个食团有下去的话是 OK， 如果没有它卡在那边的话，我告诉你，你的食道会受损，这受损之后有可能就像玉清那个苏欣讲的，可能会在吐，那可能会撕裂伤，会吐血。所以东西食道本身是很脆弱的，你基本上它的伸缩性，它不会像胃可以扩张两倍三倍，我们食道可能就是稍微再多个稍微一倍那么大一样，所以你尤其是像肉类的东西，不好消的东西，那基本上是很可怕的。其实这时候我跟你讲，如果你真的很忙的话，你泡一些比较什么糊状的东西，你慢慢喝下去的话，其实基本上可以把你的问题给解决的比较好，而且你长期这样。吃那种紧张吃，你不觉得你的神经都快很紧张吗？是啊，而且就紧张到真的快，嘿，又恶心呕吐，食欲不好，你搞不好都自律神经会失调，真的嘿。所以很多妈妈忧郁症。上万小时忧郁症都是因为这样子引起的，因为都很紧绷。那当然啦、啊，不过刚刚我们在讲吃太饱，经常吃太饱你会变胖变丑，狼吞虎咽。如果你真的那个吞到太夸张了，走进餐厅跟走出来两个人是截然不同的胖度。大一号，大一号那个很恐怖了，有可能吗？会不会变胖又变丑？对呀、啊，在临床上我们观察哈，如果说是十个胖子走进来，我问他饮食的习惯，里面有五个他都是吃饭很快的人，他都会跟我说他吃饭大概一个便当大概五分钟他就可以解决。哇！所以其实你可以推想哦，当你有这种吃饭很快这种习惯的人，其实很容易吃的过量而没有饱，因为我们在讲说我们的大脑是第二个胃嘛，对啊，你大脑都还没有告诉你说你饱，你当然会觉得只是胃撑而已，可是你还是会继续一直吃。所以如果你真的习惯吃很多的人，其实很容易就变胖。我知道这要怎么改嘞？你能建议吗？其实有几个方法啦，就是说从食物的，比如说可以先从食物的质地去做一个更改，因为你会发现啊，刚刚其实王医师讲到，就是说用一些糊状的。那如果说你是慢慢喝慢慢吃其实还好，可是如果你常常喜欢吃一些勾芡类的啦，因为勾芡它其实很好入口，对，你会发现你吃那个面咻这样就直接很感滑滑的，你就没有办法像啾啾姐这么优雅在那边夹菜啦、夹饭夹肉啊这些。所以如果汤面或勾芡类的，或像那种茶泡饭、好吃有没有，或是粥然后烩饭炒饭这一种的，你会发现你吃这种东西你的速度会很快，而且你吃这种东西都用什么吃？汤匙，对，所以你会发现你常常用汤匙吃饭的啊。上次我们问一些胖的人，我说你怎么吃饭，第一个除了用挖工吃饭之外，他第二个一定都是用汤匙吃饭。
对，因为他觉得汤匙第一个它很方便啊，吃很快啊，然后吃完之后就觉得很有饱足感，所以你用汤匙吃饭，你会发现你前面那两项其实都会中标，所以你把它改成筷子，然后最后其实就是质地的问题啦，你避免你吃太快的话，其实慢慢吃慢慢咀嚼，所以你就用一点像高纤的食物，全谷类的啦，高纤的啦，糙米燕麦都是不好吃的，对，对，好，来接下来危险吃法三，爱吃那种修棍棍的食物，就是太牛了，好坏三分热啊，对。我们不是常会煮汤或是什么，如果那个汤不够热的话，你会觉得它不好